大家好，今日係2023年7月29日，我係 Health Guide 668小林健康指南。係分享之前，請你哋撳下個訂閱掣，打開個小鈴鐺。如果鍾意我嘅頻道，俾埋個 like 我，分享埋俾你哋嘅朋友，多謝大家支持。今日同大家講下清肺提高人體免疫力上獨特的扁康清肺療法。變得年輕是所有人的希望。我整體觀察16萬多個成功治療病例之後，向醫療界做了匯報。報告的題目就是笑化現象。人類醫學史上第一個帶來笑化現象喜訊的人是徐院長，這一點也想得到大眾的認可。古時候一對有很多孩子的老夫婦，還有一對沒有孩子的老夫婦。沒有孩子的老夫婦雖然很貧窮，但心地善良；而知識眾多的老夫婦卻很貪心。一天，沒有孩子的老大爺上山砍柴，卻沒有回來。一個人在家的老奶奶很擔心，夜不成眠，等了一宿。第二天天亮，來了一個背着老大爺背架的年輕人，奶奶就問年輕人：你看沒看見我們家的老頭子？年輕人說：我就是。大吃一驚的老奶奶就問他到底發生了什麼事。老大爺說：我也說不清。我上了山，看到一眼泉水，就喝了幾口而已。聽到這兒，老奶奶也上山去喝了幾口泉水，她也很快變成了年輕的姑娘。鄰居貪心的老夫婦聽說這件事後也不安分起來，立刻趕了過來，纏着問他們到底是怎麼變年輕的。心地善良的夫婦就告訴了他們事情的經過。那對貪心的老夫婦立刻就向那眼泉水跑去，但因為他們太貪心，喝了過多的泉水。本來喝一口就能變年輕，但他們直到把肚子喝飽為止，結果變成了一對剛出生的嬰兒。心地善良的年輕夫婦怎麼等也不見他們回來，就來到泉水邊查看，結果見到一對像是剛出生的嬰兒。這對年輕的夫婦以為這是上天賜給他們的，就把嬰兒帶回家精心撫養起來。這是韓國的傳統故事不老傳，韓國傳統文學中一個數千年前老人變成青年的有趣故事。這則返老還童的故事口耳相傳，流傳至今。目前在醫學界，只提及延緩衰老的抗老化現象，卻根本沒人提及變得更年輕的笑化現象。但在臨床治療16萬名患者的過程中，我通過實踐清肺療法，明確觀察到了整體變年輕的現象。免力成就小化現象的出現，50多年的臨床結果顯示，提高免疫力要經過兩個階段。第一，自身免疫力好轉；第二，自身免疫力盟軍的誕生。首先，通過清肺療法使積累在肺泡各處的積熱消失，在廢棄物和毒素也一併清掃乾淨的同時，有肺部健康風向標的淋巴腺之王扁桃體也強壯起來。一般來說，2個月就可以使扁桃體恢復健康。這個時候，我們人體就不會得肺炎和流行性感冒，不會患高燒達39度以上的感冒。由此可知，守護在呼吸道中的扁桃體在有效抑制病菌和細菌的入侵。這就是免疫力成就的第一階段，意味着我們身體固有的免疫力在好轉。接下來，在人體免疫力細胞之外，還有很多幫助它的盟軍，這就是腸內微生物。我們身體大約有10兆個細胞，但在大腸和小腸裏卻存在着大約100兆左右的微生物，其數量比人體細胞要多得多，所以人體免疫力的70%以上由腸內微生物擔當。所以在成就免疫力的兩個階段中，在固有免疫力增強之後，腸內微生物軍團就誕生了。多如天文數字般的微生物大致可分為3類，它們就是有害菌、有益菌還有中間菌。中間菌就像它們的名字一樣，
如果有害菌強大，他們就支持有害菌；如果有益菌強大，他們就支持有益菌。神奇的是，如果肺好起來，2個月就能讓扁桃體強壯起來。再過2個月，腸內微生物生態環境就會出現明顯變化。近來，對炎症和肥胖效果顯著的微生物 Akkermansia muciniphila 備受學者們關注。當稀少 Akkermansia muciniphila開始以驚人的速度多起來時，多種多樣的微生物也隨之出現，而且全都是有益菌。大約經過6個月，這時腸內菌群中的中間菌都站到了有益菌的一邊，由此人體免疫力達到最高峰，原有的頑疾也開始1種、2種地逐漸消失。有趣的是，病也和強盜一樣，如果頭目被抓，那麼他手下的嘍囉無論怎麼多，也逐漸都會被控制住。如果有11種疾病的話，那麼肺臟系統疾病就是頭目。肺氣腫、支氣管擴張症、肺纖維化這些頭目被擒的話，小嘍囉就會一哄而散。待續，肺氣腫等重病不可怕，自可治好的。我是來自香港的金先生，今年61歲。2017年3月西醫檢查發現輕度肺氣腫和支氣管擴張。我經常呼吸困難，講話沒有力氣，也不能上班。皮膚沒有光澤，氣息暗沉。醫生判斷是心臟問題，檢查心臟也沒問題，服用西藥沒有太大幫助。看中西醫都無效，長達2年的時間病情越來越嚴重。別人感冒1週就好，我一旦感冒通常得2週才好，還需要太太服侍我，全家人都為我的健康擔心。在網上看到扁康丸的廣告寫得挺好，但是不知道效果怎麼樣，我決定試試看。2017年8月我服用第1瓶就感覺有少少改善，心想我在服用扁康丸前用了那麼久中西藥都沒什麼效果，現在的少少改善應該是扁康丸的功效，所以我決定停用其他藥，只吃扁康丸。在我的印象中沒經歷明顯的排毒現象，在連續服用7瓶後，感冒已經少很多，呼吸也好很多了，可以正常走路了，也可以工作了，雖然還有痰，但已經能夠正常生活工作了，所以我就停用扁康丸了。2021年初我又出現呼吸困難，痰也多了，我又開始服用扁康丸，就這樣一直服用到2022年10月，現在我感覺已經恢復8、9成了，精神狀態好，食慾好，力氣好，都可以舉啞鈴。我每天滿面紅光，心情也好，對未來充滿了希望。我覺得肺氣腫、支氣管擴張是可以完全斷尾的。現在我還繼續服用扁康丸保健，因為我仔細研究過，當心肺功能和免疫力都變好以後，不容易得三高，不容易中風，不容易得老年痴呆和癌症。在服用扁康丸以前，我都以為自己沒得救了，沒想到扁康丸救了我的命，也挽救了我的家庭。我要分享給大家，得了肺氣腫、支氣管擴張不可怕，是有的醫的。徐孝石院長簡介：徐孝石院長是著名韓醫學代表和扁康丸創始人，一生致力於傳統醫學和呼吸系統疾病的研究。根據傳統韓醫學理論，肺為五臟六腑之首，肺部積熱導致了鼻炎、支氣管炎和皮膚病等疾病。扁康丸能徹底清理肺部積熱，從根源上解決哮喘、鼻炎、皮膚病、重症肺病等呼吸系統問題，已經使全世界16萬鼻炎、哮喘、皮膚病和重症肺病患者恢復健康。徐院長是新唐人電視台52集大型電視系列專題節目《走進韓醫和神醫再現》的主講人，著作包括扁鵲鳥願在扁康世界人的健康保鑑、扁康傳統醫學奇蹟等，在全世界華人中有巨大的影響力。扁康丸全球服務中心諮詢電話：北美800
2105501台灣0277538122香港85238928241澳洲442039232740新加坡6567976924澳大利亞1800066099網站 www.pyeongkang.us 郵箱 pyeongkang.us@gmail.com Line @pyeongkang.us WhatsApp 加號180億02105501 Unsubscribe. This message was sent to Lisa007811@gmail.com from Pyeongkang, US 229 West 第28 Street 6 Floor New York NY 10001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支持小林頻道 Health Guide 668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